江南造船厂实力有多厉害？为何能够造出10万吨级航母？那么今天就带大家一探究竟。随着我国的第3艘航母的问世，标志着我国的建造水平已达世界领先，也让人们对这个能建造10万吨级航母的造船厂充满好奇。了解历史的都知道，江南造船厂的前身是晚清时期的江南制造总局，是由李鸿章、曾国藩在上海创办的一所军工厂。当时的江南制造总局承担着生产枪支、大炮、弹药、钢铁和轮船5项。随着时代的变迁，我国的第1艘潜艇、第1艘护卫舰、第1艘万吨轮船等都是由江南造船厂所建，都足以说明江南造船厂的建造实力还是非常强的。早在10多年前，江南造船厂就曾对外公开打出一条横幅，写着江南造船有决心、有能力、有信心承建中国首艘大型水面战斗舰艇，一时间让江南造船厂成为国内外所关注的对象。当时的江南造船厂的经理更是对外公开发言，说江南造船厂已经做好了建造大型航空母舰的准备，足以说明当时的江南造船厂是非常有信心承担起建造航母的重任。现如今，江南造船厂无论是建造技术还是船厂规模都有很大程度的提升。那么我国的江南造船厂的实力究竟如何呢？值得注意的是，江南造船厂之所以公开对外打出有决心有能力建造大型海上舰船的标语，是因为当时我国从乌克兰购买的瓦良格航母已经回到国内，而这一改进任务就交给了大连造船厂。而在此同时，我国也将建造第1艘国产航母提上日程，所以江南造船厂为了能承担起建造第1艘国产航母的工作，就直接公开对外表明自己的决心。可是当时建造第1艘国产航母并没有顺利进行，受当时世界局势紧张的影响，建造山东舰的计划就被搁置了。为了提高海军的综合战斗力，江南造船厂就开始建造 052BC 型驱逐舰，于是就先后诞生了声名大噪的江南4舰。随着世界局势向平稳发展后，建造山东舰航母又被提上日程。由于大连造船厂有了改进辽宁舰航母的经验，所以我国将建造第1艘国产航母的工作还是交到了大连造船厂。江南造船厂再一次遗憾失去了建造第1艘国产航母的机会。虽然失去了建造航母的机会，但是江南造船厂建造出全世界都瞩目的055万吨驱逐舰。江南造船厂建造水平越发娴熟，拥有2艘航母当然是不能满足我国的需求，于是第2艘国产航母也在紧锣密鼓的进行中。事实上，造军舰与建造航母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当前建造航母主要分为塔式建造法、分段建造法和巨型总段建造法。目前世界上用的最多就是巨型总段建造法，该建法技术程度高，建造速度也属最快的。而江南造船厂为了能打造出大型先进的航母，专门研发出江南长星8号复式作业装置，其最大载货量在 3.2 吨，并且江南长星8号复式作业装置可满足超大型巨型总段班驳运，这无疑是给分段组装航母提供了很大的便利，而且还能极大地缩短航母的建造时间。据了解，我国的第1艘国产航母山东号就是使用的分段建造，并且刷新纪录，建造时间是2年050天。现如今，江南造船厂无论是人员技术还是设备上都已被齐全，所以建造10万吨级航母，这对江南造船厂来说是毫无问题。江南造船厂的发展也是我国海军的发展史，而江南造船厂也是世界上为数不多能够建造航母的造船厂之一。看到这里还不给我点个关注吗？要是喜欢我的视频可以收藏分享。好了，今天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我是愉悦科学，咱们下期节目再见。